油菜还有一点没收完，明天又要下雨了，把它收回来。收油菜今天大解决。就是这么多的2个地方了，上一个地方就这大夫这一点，这个这一点接触了。也不知是什么鬼天气，秋天下雨，今天出大太阳，晒得受不了，在这沙树下面歇阴。那2小时我家的红薯苗，下雨要插红薯了。一共还有50斤。今天也剩了这么多，已经接受了。再就把它晒干。咱们就不拿了。